师演唱了一首莫文蔚的《这世界那么多人》。我记得之前讲过一个 J 调的，那今天我们来学习一下这个 C 调的这首歌。C 调的用到的和弦是 C 和弦、G 和弦、AM、F、EM、E，还有 DM。那节奏型我们用5 3 1 2 3，一二弦是同时弹响。5 3 1 2 3，那我们跟着谱子试一下。这世界有那么多人，人群里躺着一扇门，我迷蒙的眼睛里长存初见你蓝色清晨。这世界有那么多人，多幸运我有个我们，这悠长命运中的城。